大家好，我是剑侠好声音，带给大家红蔷薇白玫瑰。说不出一句话，连我自己都很惊讶。面对最熟悉的你，曾经最熟悉的你，哦，我竟如此害怕。我说不出口，你能不能别走？忍不住你曾对我的温柔。此刻我忐忑的心，你麻木的表情，爱情到底是怎么从美丽慢慢凋零？每一个夜晚我都还梦见你，也看到天真的自己，还记得我们当时彼此相信，月亮会一直带领往幸福的路径。月亮也听见你说你会一直爱我。梦里鲜红的蔷薇，正也是苍白的玫瑰，那躺在月亮下，纪念着曾经最真挚的爱。记忆里快乐太真切，早已被冷空气凝结。而此刻月亮下，只有凝定的一个目的，守护着死去的爱。谢谢。